世界变得有点太快。闻闻，罪过，罪过！你吃了肉就吃吧，不当和尚你多坏！幸福来得有点突然。你是谁？你别亲我呀！不是，你怎么会天山六阳掌？原来这老叫我解生死符的功夫，就是天山六阳掌啊！懵懂小和尚如何玩转大武侠？金枪体内其实你的内力。什么？今晚后，你就是逍遥派的掌门人。拜见天主。2013湖南卫视热血侠情跨年巨献《天龙八部》即将献映。